海军敦睦舰队磐石舰爆发群聚感染，23号下午，指挥中心公布新增1例确诊个案。这名在磐石军舰上确诊的军人按427，在4月18号进到集中检疫所进行隔离筛检，4月19号出现了咳嗽以及喉咙发痒的症状，而在4月21号的时候呢，进行了2次筛检阳性，并且于4月23号确诊。 前面的已经发病，那到回到国内，然后在我们开始做这些采检的时候，确实已经有一段时间了。主要就是需要观察他们会不会在这一段时间经过潜伏期，在这一段时间出现症状。截至目前，磐石舰上的群聚感染已经出现29例的确诊，指挥中心匡列1237名的接触者，其中包括居家隔离对象509人，729人自主健康管理。连续3天出现的确诊个案都是2采阳性才确诊。敦睦舰队因是特例了，因为它在海上的时间已经很长了嘛，所以在海上时间当然不会被我们做任何的疫调。为了避免群聚扩大，全舰370多人进行抽血验抗体。22号上午完成抽血工作，将血清分配到3个单位，包括中研院、台大医院以及昆阳实验室3处各验1次。其他2个实验室的资料还没有完全。尽管陈时中强调抽验尚未收集完全，但指挥中心发言人庄仁祥向平面媒体表示，初步显示的结果证实有多名的官兵体内带有抗体，代表曾被感染及近期感染。不过详细的感染源恐怕还是得等3个实验室检验结果判断，才有办法厘清。这是台北采访报道。